美国军舰班福特号非法闯入南海西沙群岛，遭到解放军跟踪监视以及警告驱离。但美国一向主张在印太地区可以行使航行南海的权利和自由，但大陆并不买账，这也不是美军第一次以航行自由为由闯入南海。光是去年，通宵军舰就十次通过台海进入南海范围。路透在1月21日独家报道指出，美方正在积极寻求多种方式，希望能够加快交付新型 F-16B战机给台湾，来强化台湾的防卫能力。这批战机原本预计在2026年底交货，不过为了因应去年解放军军机扰台次数大增，美国政府设法加速过程，但目前还没有找到解决方案。